现在正在打印的是一个米老鼠，我们可以看一下原始模型是这样的。这个模型呢，Mickey Mouse 是从网上下载的，然后打印的时候在大小上面有一个改变，变为原来的 0.8， 因为我今天需要打快一点，所以做的小了一点点。然后代码生成器在这边，代码编辑在这边，生成之后就是这样子了。因为这是新版的 Slide 3R， 所以呢，我勾选了一个打印支撑材料，那么所以有很多这个边上的这些东西，就是这边我可以看到在打的这一部分。那这个是等会儿它的耳朵在这个位置，所以下面呢，如果只是凭空打的话，非常的麻烦很难成功，所以我们现在就都选中要打支撑材料，等会儿可以把它去掉，用剪刀或者用小刀。在打印的设置上，除了Slide 3R 里面的设置以外，在这个手动控制这边还有一个设置是打印头的移动速度改为了原来的93%，挤出头速度改为了原来的105%，挤出头的温度设置是185度，热床的温度设置是50度，还需要16分钟就可以把东西打好了。